據國家氣象局稱，本個星期灣區會有2輪嘅降雨，預計本個星期3至星期4將出現第一輪嘅降雨，降雨量將不到1吋，而北灣將有0.5至2吋嘅降雨。第二場降雨將於本個星期4晚上至星期6到嚟，沿海地區嘅降雨量預計為1至3吋，而內陸地區嘅降雨量則為0.2至1吋，民眾要及時清理排水嘅渠道。此外，國家氣象局仲表示，除咗降雨以外，灣區仲可能遭遇強勁嘅南風，導致一啲樹木倒塌，因此建議民眾提前做好防範準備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